你好，我係 Doris，我哋依家一齊嚟睇下2025年10月27日至2025年10月31日嘅香港資金流分析。以下資訊係由彭偉新提供。過去一個星期，恒生指數收報25,907點，全星期跌咗254點，跌幅1%。指數波幅有377點，高位去到26,284點，低位就落到25,907點。今個星期得4個交易日，開市競價時段全部錄得淨資金流入，全星期合共流入60.6億港元。收市競價時段有3日流入，1日流出，全星期合共流入63.1億港元。整體計算，一星期總淨流入160.1億港元，比起前一星期嘅90.7億港元多咗69.5億港元，升幅大約77%，都高過過去5個星期平均值嘅122.1億港元，上升31.1%。呢個反映出恒指成分股資金流表現明顯改善，雖然市場氣氛仲偏弱，但資金支持仍然強勁，顯示投資者對指數信心有回升。恒指成分股入面有22隻錄得升幅，59隻下跌，升跌比係1:2.7，整體走勢偏弱。升幅超過5%嘅股份得2隻，升幅介乎3%至5%嘅有5隻，而跌幅超過5%嘅有10隻，跌幅介乎3%至5%嘅亦有10隻。中國宏橋01378升6.5%，成為表現最好股份。友邦保險01299以6.2%緊隨其後。創科實業00669跌幅最大，達8.4%。安踏體育02020跌8.3%，排第二。資金流方面，有72隻股份錄得淨流入，總額142.97億港元；16隻錄得淨流出，總額19.36億港元。流入流出比係7.4:1。友邦保險同騰訊控股00700分別錄得27.8億同13.1億港元嘅淨流入。小米集團01810同網易09999就分別流出6.2億同2.6億港元。整體資金流偏強，顯示雖然股價走弱，但資金仍然積極流入。10大資金流入股份喺競價時段共錄得91.15億港元流入，而10大資金流出股份就錄得18.57億港元流出，流入流出比係4.91:1，反映恒指成分股資金流入動力依然強勁。估值方面，有13隻股份佔15.9%進入強勢區，26隻佔31.7%處於潛力區，9隻佔11%喺高估值區，32隻佔39%跌入弱勢區。弱勢區股份比例較高，顯示市場調整壓力增大，但潛力區股份比例都唔低，暗示部分股份有反彈潛力。整體嚟講，資金雖然流入強，但股價偏弱，反映投資者態度審慎。不過，一啲重點股份，例如友邦保險嘅資金流入，有機會支持指數維持穩定。國企指數收報9169點，全星期跌195點，跌幅2.1%，波幅151點，高位9320點，低位9169點。開市競價時段有3日錄得淨流入，1日錄得淨流出，全星期合共流入35.1億港元。收市競價時段亦有3日錄得淨流入，1日錄得淨流出，全星期合共流入22億港元。總淨流入87.3億港元，比前一星期多13.4億港元，高過5星期平均值84.3億港元，上升3.5%。科技指數收報5,908點，全星期跌152點，跌幅2.5%，波幅106點，高位6,014點，低位5,908點。科技指數總淨流入79.8億港元，比前一星期增加32.7億港元，遠高於5星期平均值31.8億港元，大升150.6%。兩個指數資金流都有明顯改善，特別係科技板塊流入更為強勁。雖然指數下跌，但資金支持反映市場對國企同科技股嘅長線信心仍然存在。